打鼾的主要原因主要是呼吸道阻力啦，包括鼻子的鼻甲有没有肥厚，舌头是不是比较厚，舌根部、口咽的悬雍垂、软腭、扁桃腺是不是让这边都变得比较狭窄。另外，体重也是一个考虑的因素，因为咽喉还是有一些脂肪组织，所以体重过重也会让咽喉变得比较狭窄。鼻子的部分之前处理过，目前都保持得很良好，所以鼻子阻力是没问题。所以我们重点大概就是放在2咽的这个消融的部分。刚刚看到我们的悬雍垂比较长，所以要帮它稍微截短一点，然后接着用射频黏去把我们的这个软腭去给它收缩起来，这边的空间就会变大，来减少打呼。